欢迎收看有熊老师陪你教数学。好，那我们要继续来介绍我们的尺规作图。来试着把 AB 分成1:3，好，这个 AB 线段就这一条了。那你们遇在这个阶段，如果有遇到这样的问题呢，可以稍微留意一下，它这个要不然分成1:3，要不然分成，当然也会有1:1啦，或者是分成比如说3:5、1:7，那你会发现它的合起来，这个合起来是2，这个合起来是4，这个合起来是8，这个合起来是8。那为什么呢？它其实就是要利用要你做中垂线啊，去找等分，去找这个等分点，就是刚好去平分它的点。那你说我能不能够把它分成1:2，也就是把它分三份，可不可以呢？其实是可以，只是我们现在还没教。那但我们现在目前教的就是中垂线嘛，中垂线会垂直平分，所以我们只能够把它分成两份、四份、八份、16份、32份。那你分成四份之后，一份给左边，一份三份给右边，就是1:3。所以这个很简单，就是做中垂线，我留下这个尺规作图痕迹就好。可以吗？其实这样就有看懂吧，就是我做 AB 线段中垂线嘛，然后交 AB 于这个M 点，然后再做 AM 线段的中垂线交 AB 于那个 N 点，那么 AN 比上 BN 就是1:3，对吗？下面这个问题，做出一个60度的角，然后做出30度和15度，那从这里你就了解到说，我如果做出了60度的角之后，那这个30度其实就是角平分线啊， 15 度也是角平分线啊。那60度的角要怎么做？60度的角要怎么做？其实有两个做法。一个做法呢，我们利用这个正三角形。我取一个任意的长度，比如说 A， 然后我取一个任意的长度 B， 然后用 AB 为分别以 AB 为圆心，然后以 AB 线段长为半径画弧。所以我这个弧是降下来的，然后呢，就是以 A 为圆心 ，AB 线段为半径画弧，然后再以 B 为圆心，也是 AB 线段为半径，再画一个弧。那这个弧呢，两弧交于 C 点。那这个时候 AC 是这么长，就是这个半径，假如说你的半径叫 R 嘛，那 AC 是 R 那么长 ，AB 也是 R 那么长 ，BC 也是 R 那么长。所以这个时候，你的这个 ABC 就会是正三角形，连接 AC， 这里就60度。如果你把两个都连起来，这个就正三角形，可以吗？那我就做出60度了，接着做角平分线，再做角平分线，那一样我留下这个合理的尺规作图痕迹，我做第一条角平分线，跟一开始这个 BC 这个弧交在 D 点，那这样 AD 也跟他们都一样长，对不对？那所以我直接用 CD 或者用 BD 再做一个角平分线。这样子，那这个第一次做出来的是30嘛，第二次做出来的这个就切一半就是15。这样。那刚刚说到这个60度角有两个做法，我们第一个做法利用正三角形的方式来取得。那另外一个做法怎么做呢？我们可以利用圆。如果我可以做一个圆内接的正六边形的话呢，那我们会发现这个正六边形呢，它的六个内角是都是120，然后如果我把它连对角线的话，会刚好平分圆心，这样。那所以要怎么成功的做出这个圆内接的
正六边形的。那其实你会发现哦，因为它平分圆心嘛，所以这里是不是一个正三角形？所以这个是半径，半径，那这里也会是一个半径。所以它的做法很简单哈，就是说我今天画一个圆，那我圆画好之后，我的圆心不要动，应该说我圆画好之后，我的半径不要动，讲错，我的半径不要动，用原本的这个半径和随便一个点再画一刀，就这个半径再画一刀，画过来，再画一刀，画过来，再画一刀的时候就会画到这边来了，就是它的就会变成直径了。然后再画一刀的时候会跑来这里，再画一刀的时候会跑来这里。这样子你的画出来的这六个点呢，其实会刚好等分这个圆。这样子，好，那所以这样子这个角就是60度了，补充它啦，但事实上这样子就好了，这个是纯粹补充给大家看看而已。好，那么来，好，这两个问题给大家试着做做看，可不可以试着做出45度呢？可不可以把 AB 线段分成3:5呢？好，其实刚刚都讲过要怎么做的。那个上一集提到说，太阳因为它是一颗非常大的氢气球，太大颗了，以至于怎么样？以至于它里面的这个万有引力太大，那每一个氢气的分子都被往中间吸进去。就好像你有一篓蛋，好，那这一篓蛋呢？你可以想象哦，蛋也是有万有引力的哈，不是没有，只是万有引力，我们地球上的东西都太少太小了，然后因为有重力有摩擦力，所以你看不到说两个东西真的因为万有引力靠近，但是在宇宙中就会了哈。所以你宇宙中如果有一颗像太阳这么大的一篮的蛋，一篮像太阳那么大的蛋哈，那这些蛋呢，它就会彼此一直吸靠近，因为万有引力的关系哈。吸靠近，那外面的蛋又会再往里面挤，往里面挤，就很多的氢都一直往里面挤，往里面挤。那往里面挤进去的结果就是，啪，中间的那一些蛋怎么样？它这个氢气的轨，自己的存在的轨道，哈，氢原子跟氢原子，哈，它的存在的空间就会被挤破。挤破了之后呢，两颗蛋黄就和成一颗，哈，变成双黄蛋，它就和成一颗。那四颗，假如我有四颗氢气的话，我里面原本有四个粒子，就挤在一起，啪，变成一个四个蛋黄的蛋，那这个就变成氦气了，两个质子两个中子，然后有两个电子在外面跑，这样子就会变成氦。那这个过程会释放非常非常高的能量出来，那这个过程就叫做核融合。所以在核融，在整目前整颗太阳它就是一个大致上是氢气球，然后你中间呢正在把氢气像我说这个挤破蛋黄的角度来说，它正在把氢气挤破变成氦，然后利用这样子的过程呢，因为自然界的反应就是喜欢往低能量的方向走，所以它把它自己变成低能量的状态，然后释放大量的能量出来。那释放大量的能量出来，这个能量在往外跑的过程中，其实就会去把外面的东西推开来，对吗？好，就好像那个热气球，有没有？我们热气球不是在底下烧热空气，然后它就会把整颗热气球胀起来吗？在底下这里用炉子去烧，那热空气就会把整个热气球撑起来。所以呢，这个太阳的最中间因为正在发生核融合，所以它的最中间会放出很高的能量，把这个其他原本正在往里面挤的部分呢，稍微的撑一下，于是就刚好撑住了现在这么大的大小，它就没有再一直往里面弹了，没有再一直往里面塌哦。那来介绍这个，有的时候你们会听到的一个词就是超新星大爆炸，它是怎样的一个意思呢？就是说，如果今天有一颗恒星，
哦，我们说星星都跟太阳一样，哦，都是恒星。如果有一颗恒星，它的质量比大太阳大十倍左右，太阳看起来橘橘的。如果有一颗恒星质量是太阳的十倍的话，它的那个反应会更强。就好像你们看那个瓦斯炉，哦，如果炉火越旺，哦，它最不热的地方是红色嘛，然后再中间一点，哦，烧的比较旺盛是黄色，再深一点就是蓝色，哦，所以如果它的质量是太阳的十倍的话，它因为炉火很旺，它的那个核融合反应太热了，所以它就会呈黄色。那如果再更大，它如果太阳是太阳十倍以上的话，甚至是几百倍的话，那它的这个颜色看起来就会蓝蓝的。那这个时候这么强的这个恒星呢，它跟太阳会有一点点不一样。怎么样的不一样呢？就是我们刚刚讲说，太阳它发出核融合之后，它的能量往外散。再画一个。它发出核融合之后，它的能量往外散。往外散的时候，就把它的这一颗氢气球的那个原本想要因为万有引力吸进来的这些气体，稍微撑住了。可是如果你的质量太大颗的话，你整颗虽然说你中间反应的更剧烈没有错，可是你整颗的万有引力更强，所以呢，光是这样子的核融合撑不住，撑不住的话，它就要反应更多，反应更多，它核心被烧的速度就会越快。从前面反应到氦开始，如果是太阳的话，它就只会从氢核融合反应到氢核融合反应到氦。那反应到氦，所以像我刚刚说，比太阳大十倍以上的这样子这么大颗的气球，它反应到氦之后，它会很快的反应完，因为外面的压得太快了。反应完之后，中间就能量就不够了，能量就不够了怎么办呢？外面这么重的那个万有引力就会很快速的塌进去，那个压力会让中间的炉火因为外面的压力太大了，于是本来这个氢四个氢反应成一颗氦，好了，已经够了，这个外面比如说原本是蛋壳，现在已经变成是比如说那个乒乓球了，所以已经比较耐压了。结果没有想到外面压的压力更大，于是连乒乓球都被挤爆，于是连氦都被挤爆了之后，它就一口气发生更剧烈的反应，从氦到碳到氧，最后到铁元素，或者到镁元素，都有可能会被反应出来，就是反应出大量的金属元素。那这样子很快速的高速的反应下来的结果呢，它就会释放出太短时间释放出太高的能量，就会把原本外面在挤的那些人啊散啊，就把他们全部都炸开来。所以如果今天有一颗很大的一坨很大的氢气，它会因为万有引力而向中间靠近，向中间靠近的时候就开始诱发它的核心出现核融合，把氢反应成氦，反应成氦没多久之后就烧完了，中间就剩氦了，那就不够了，于是中间又再往内挤，往内挤的时候呢，又发了第二波的核融合反应，那这个核融合反应诱发了之后呢，大量的能量一瞬间放出来，外面这一些还在那里看热闹的，就全部都被这个气功震开来，这些外面这些气体就全部都被打飞，甚至这颗星球本身自己就都会炸飞掉，会炸散。那包括它在最后这一瞬间所释放出来的高热呢，很高的能量就会转换成光。于是我们在夜空中，原本夜晚这个乌漆嘛黑的夜晚，繁星点点，那个星球本来应该是这样，假设是这样，这个本来乌漆嘛黑的夜空中，一点一点一点的星星，对吧？然后有一颗月亮嘛，有一轮明月挂天空。有一天，我是说真的，这个人类历史上最古老的超新星的记载其实是中国人记录下来的。有一天在晚上就突然出现了一颗跟月亮一样大，而且有半个月亮大小，有半个月亮那么亮的星球 的星星就出现了，莫名其妙的出现在天空中。而且呢，它跟月亮不一样哦。
月亮晚上就看不到了，可是这一颗星星到白天都还看得到，它就这么一直亮着，亮了大概哦，我记得它好像亮了一个多月，还是三个月的样子，亮了一个多月，然后就消失了。那这个是什么呢？这个其实就是超新星的大爆炸。它在最后生命的最后那一瞬间，那个只要有玩电玩游戏，血剩下一点点的时候就可以开无双，然后它就开无双，那个三国无双，开无双 爆发，把他身边的气全部炸开来的，然后他的能量也全部放出来，然后他在最后那一瞬间所制造的那一些重金属元素也全部被喷开来，喷开来的之后就飘散在宇宙中，然后那一段期间他就会 放出非常强的光，这个光可以持续大概一个多月或三个月，忘记了。好，那中国人把这样子突然出现又突然消失的星球呢，称作客星，跟客人一样，莫名其妙来一下就走。那一直以来，中国人都把客星当成是不祥的征兆，为什么呢？因为中国人喜欢把天上的星星按东南西北排完了之后，假如说这是整个天空东南，假如说这里是天空东南西北排完了之后呢，这个是北方的天空，这是东的嘛，这个是辰丑，这个是南的。青龙、白虎、朱雀、玄武，东青龙、南北白虎、南朱雀，东青龙、西白虎、北朱雀、南朱雀、北玄武，这样子。那四边分好了之后呢，其实中间还会剩一块，中间还会剩一块。那这中间这一块是象征着皇帝的紫微垣，所以说中国人一直以来就喜欢把整个天上的星星想象成是人世间，那皇帝就在正中间，紫微垣。那因为有一段时间这个正中间是接近那个北斗七星的位置，所以他们会认为说所有的星星都在绕着中间转，古时候的中国人有一段时间认为所有的星星都在绕着中间转，那所以把皇帝想象的在正中间，那就会有这个皇帝的星星、皇后的星星、太子的星星、宰相的星星都在中间，这个时候天上突然出现了一颗跟月亮一样大又超级亮的在那边，这是什么意思？有人要取代皇帝。一直以来，中国人都把客星想象成是，就是你知道，有人要取代皇帝。那所以在中国呢，这个记载到历史上很有名的客星的记录了之后呢，皇帝就会很紧张，就会这个想说，那是不是你知道该去民间杀掉一些这个时辰出生的婴儿？因为那些都是将来的这个什么真命天子嘛，那这个时候呢？其实当时中国古代的青天监就是负责看星象，然后负责解说这个天气啊、星象啊，什么时候要种稻啊之类的。其实他们很多也算是高知识分子啊，所以心里大概也很清楚，就是说，因为这样就杀人太荒谬了，那皇帝你做的好不好，心里有数嘛。所以后来曾经有过这个记载就是天上发生克星，然后皇帝就问大臣的意见，很多人就说什么这个是不祥的征兆啊，然后皇帝心里就很不开心不开心就是想杀人，想杀人又不好意思讲。那这个时候刚好青天监不在朝廷，他在南边，他在广东玩。那玩的时候他就回去路上，回去路上了之后呢，皇帝就问他说，那因为那个时候还在亮，因为他亮了一个多月，那所以皇帝就问他说，那你对这个克星有什么看法？那青天监就说，其实我觉得这个是祥瑞，那个皇帝你做得好，所以老天呢派出了这样一颗星星来庆祝你做的真的是很好。他在这一个多月之的这个旅程，他从广东回去北京，应该是回去西安，
在这个一个月哈，长达一个月的这个旅程中哈，一直开始思考说，皇帝如果问我的话，我要怎么回答？那又不可以让他乱杀人。那皇帝一告我，要是我回答说这个是因为皇帝你治理的不好，所以老天给的警告，他要是不爽把我杀了怎么办哈？那所以他就跟皇帝说，这个其实是祥瑞哈，就是说没事没事，这是好现象。那这个就是中国记载哈，明确的记载下来哈，对于这个克星的记录，那它就是我们刚刚讲超新星的大爆炸。那太阳会不会有一天走向这个阶段呢？那解答就是太阳不够大颗，所以不会。等到太阳的中心真的都烧完的时候，等到太阳的中心真的都烧完的时候呢，那它就冷掉了，就没了，就变成一个很冷的一坨氦气这样子在中间，它不会走到大爆炸的这个阶段。好，附带一提哈，我刚刚讲到说这个太阳它是从氢气融合成氦气嘛，然后地球自己不会和融合啊，那宇宙原本都是氢气嘛，对不对？宇宙原本都是氢嘛，那我们地球这么多的矿物是怎么来的？我们地球上有铁啊，你看我们一大堆铁嘛，有矽啊，有氧气啊，对不对？都怎么来的呢？好，所以其实天文学家哈有一个很普遍的说法，那这个是被认可的啦。就是说我们今天之所以可以有地球，之所以可以有这么多的生物呢，我们都是超新星的遗物，我们都是来自星星的你，我们每一个人，你身上的碳元素，你身上的氧元素，我们都是以某个角度来说的外星人，因为太阳不会产生这个，地球自己也不会产生这个，那地球上这么多的元素好形成每一个人是哪里来的呢？就是早在地球诞生以前，遥远的某一个地方，也许是在我们附近的某个地方，有一个和那个超新星大爆炸了。因为超新星的寿命很短，它一下就烧完，然后一下就爆了。它爆完之后呢，把它压缩的那些铁啊、碳啊、氧啊，就全部都喷出来。喷出来呢，刚好那些喷出来的那个元素，就流经过正在形成中的这个太阳系。于是就被太阳系捕捉，被地球捕捉，所以就变成一颗这个地球，有岩石星球。我们其实全部都是很多次超新星大爆发之后的产物，那些元素所产生的，很有意思吧？大家想不到，其实地球是由这个外太空的恒星们所制造的。如果没有超新星大爆炸，就不会有我们。来，回来刚才这个问题哦，试着做出45度，那这很简单啊，一条直线啊，做一个垂直线嘛。那因为它没有规定你45度要在哪里，所以随便点两点，做中垂线，直角，做中垂线之后呢，任意长为半径画幅，交两颊边于 A、B 两点，再分别以 A、B 为圆心，任意长为适当长为半径画幅，交于 C 这一点，角一开始这两个叫 X、Y， 在线段 L 上哈，念一遍哈，在线段 L 上取 A， 在直线 L 上取 X、Y 线段。第一步，第二步，做 XY 线段的中垂线 M， 垂直 XY 于 Z 点，假设这点是 Z。第三步，以 Z 为圆心，任意长为半径画弧。事实上，你这里可以说就是做 Z 的角平分线，这样也可以，以 Z 为圆心，任意长为半径画弧，交 ML 于 AB 两点，然后再做 ML 线段的中垂线N， 那 N 这个交前弧于 D 点啊，那角 DZB 几为九所求，这就是45度角。OK， 下面把线段分成3:5，那这个我们刚刚做过了哈，我就不再赘述了。总而言之，就是做角平分线啊，超不值的。OK， 这个将就归将就，太歪了还是不行。
做中垂线，做中垂线，然后再做中垂线的中垂线。OK， 好，那这样子的话呢，这一条分出来是1比1嘛，那这样子这一刀分下去的话是1比这边是3齁，那它要3比5的话呢，其实是在这里啦。这样齁。于是 AC 比 BC 就是3比 5, 好 ,5 比 3, 好 ,BC 比 AC 才3比5。好，那么这个是我们这次的作业。好，这题我刚刚讲掉了，我忘记我出在作业里。要如何把圆周六等分呢？好，其实就是怎么样，以 R 为半径，以 R 为半径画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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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样我们下次不用检讨它。再来这里，我有一个角 ABC， 角 B 是70度。我现在在角 B 里面，角 B 里面这个内部任意点一点 P， 然后我以 BC 为轴做它的对称点，点对轴对称，对称点，再以 AB 为轴也做它的对称点。请问我这样做出来之后，这个点叫 R， 这个点叫 Q， 那我把这里连起来，这个好 QBR， 这个最大的这个 QBR， 这样是几度？想一想，下一个问题，我有一个五边形，小 A B C D E， 这个五边形里面我有任某一点 P， 随便点一点，然后它叫 P， 一样跟刚刚那题一样，我用这个 P 点，然后分别以这个五边形的五个边当轴，做轴对称的对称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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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称点。这样子，那做出来的这五个对称点叫做 V W X Y Z， 这样。那请问你这个五个尖角 V W X Y Z， 这外面这五个尖角合起来会是几度？合起来会是几度？然后这一题就要想想看了，我有一个线段 A B 是一，请试着用尺规做图，做出根号5，那这样要怎么做？想一想，想一想。那我们今天课上到这里。